2015年台东山海和鸣舞蹈节首场活动，以无敌的太平洋海景和全台最美的多良车站为背景，8月15号下午，由台东在地发热带乐团的甜蜜的浪漫歌曲，以及描述部落爱情的原住民创作歌曲，为活动揭开序幕。都能够在风景秀丽的地方，也能够欣赏到最棒的舞蹈啊！我不耽误大家的时间，祝福大家真的都有一个非常非常愉快的周末。台东县外籍配偶协会以印尼传统舞蹈《印女柔情》展现异国的风情，大陆马克青年团带来卢凯族的传统歌舞，舞梦沙城异国舞蹈工作室充满热情与活力的拉丁肚皮舞，青青舞蹈社以活泼轻快的新疆舞以及原住民舞蹈带动现场的气氛，高雄城市芭蕾舞团带来芭蕾舞剧《科比利亚精选》和《雪花圆舞曲》，表演当中还有火车从旁边呼啸而过，进入山洞，配合太平洋的海浪声，这样的美景让欣赏表演的民众以及游客赞叹不已。县府文化处选在七夕情人节前夕，邀民众带着情人一起到全台最美的多良车站，欣赏台东山海美景及乐舞的演出，提前度过温馨浪漫的情人节。台东所在综合报道。